这世上总会有一个人山高路远，为情而来，护情周全。那你又为谁而来？杨仙姐姐，以后我陪你看热闹。苦情巨树在上，虽说人妖有别，但真情无界。若我真的对妖仙姐姐动了情，便请降下雨花，提醒心意。当初你救下我，究竟是于心不忍，还是为了要以东方灵血献祭苦情树？除非你死，否则你的命早晚是涂山。一颗没了情种的心，又如何动情？以我之血分你之骨，至死而生。东方月初，这是只属于你的今日盛会。20年前，苦情树遭不明力量侵蚀。要先救下。全白，当年是傲来三少发现那种事，你大半妖力化下内力，活出了圈内圈外。那是一群没有实体的生物，足以毁了六脉。世上情力分爱恨两种，你们的苦情树汲取情力，希望苦情树赐下雨花祝福。爱总会被恨摧毁，恨将再度眷恋世间。我是人族，是你们恨之入骨的东方家后人。人与妖相互残杀，只是恨意，又已注定走向灭亡。皇后她是爱我的，爱能救你吗？妖王听令，人妖两族不分彼此，一同为六月而战。圈内被圈外所占，你岂能不能再坐视不理？别出！此事需要以命相护。誓死不悔！你想护的人，最终一个都护不下。善，躲开啊！若有一天我消失，